看到了吗？这就是草原的夜晚，一片漆黑。我们草原上的人睡得都比较早，大姨他们都已经睡了，还有只有我跟宁宁没有睡。这是我们俩的爱屋，我跟宁宁的爱屋。然后这里有向广大网友介绍一下，这叫一坨宁宁，一坨宁宁，看一坨。然后想跟大家今天讨论的一个事儿，就是，草原上这么现在大概外面零下10度左右啊，草原上这么冷的情况下，我跟牛牛刚刚算了一下，就是我们俩大概有将近1个月没有去洗澡了。我最少也有，我好像是有3个星期没洗澡，你已经有4个星期没出去了，是不是？就是因为这段时间1个月了，对，4个星期就1个月，因为这段时间这个国家这个疫情防控嘛，对内，所以我们尽量不去往外跑，所以的话，洗澡这个事儿也就暂停喽。然后呢，有1个月没有洗澡了，大家能想象？就是在你们认为1个月不洗澡可能都臭了，你搓啥？搓出油面。他说他搓出了油面。你们吃过油面吗？油面是我们内蒙古的一个特色的面食。油面就是那个西贝油面村，西贝油面村，北京反正有这个店，就是一搓一搓那个。他说他能搓出油面来，就说他脏的东西能搓出卷了。但是你想洗澡吗？不想。为啥不想洗？好冷。对，其实有时候我们不是说我们洗澡真的有那么困难，有时候真的是有那么就是不太那么需要，这还是我们俩的可能太有味儿了，屁味儿。但是去旁边，我跟你说，杨过叔叔他们那屋脚气味老重了。你明天去我问问他们那个脚气味了。但是我们女生这屋我自己是闻不到味儿的啊。就是为啥刚刚牛牛说不想洗澡呢？大家都知道，我们住平房这种砖墙，它其实很薄。你想外面已经零下10多度了，这么薄的一个就是薄的墙，在外面又这么冷的情况下，卫生间没有很好的保暖措施的话，大晚上的你去洗澡的话，它会很冷的，那个墙外面透的都是风，就是你站在那洗澡对你来说是一种折磨，你还不如就这样忍一忍过去。然后就是，为什么就是说不想洗呢？第一方面就是冷，就是第一个方面呢，就是因为冷原因不想让我们洗。其实我们也不是说那么洗不起，还有呢就是当然缺电也缺电，缺水不也缺水，就是我们那个热水器啊、灯呀这些东西不能同时开着就容易跳闸。所以说你要是不停的在那洗澡，热水器不停的工作的话，很可能就会跳闸。所以我们尽量少用。就像我们小的时候，我们夏天会挂那种热袋子，那种它是那种散热的那种袋子，然后搭个简易的东西，你就可以在里面洗澡。但现在条件好了嘛，我们都会装那种就是洗澡间，但是呢依然很少，洗个脚还行。而且加上我们北方人一洗澡就要搓澡，不搓澡感觉和起来了，就是身上的泥和那个水和起来了，所以必须搓澡。所以说热水器很难满足我们，就是这个电呀还有这个水呀很难满足你长时间的去洗澡搓。还有就是水，我们西部地区本来就缺水，这是大家都知道的，对不对？西部本来就干旱嘛，今年都没下几场雨。你们看一下我什么时候拍摄，就是我拍了不太多的我们下雨的这个情景，就是下了很少的雨，地下水位越来越浅。以前我们小的时候打水井的时候，就是周围的牧民帮忙，大家一起小型的机器就能打出水。然后现在呢，用那种大型的机器，一个井要打一个井要花2万多，好几千米打下去也打不出水来。所以地下水位退的这么严重的情况下，我们能省肯定还是要省的嘛，对不对？水是我们的生命之源，跟我们的草场一样重要，我们得去保护它。冷呀、水呀、电呀，
造就了我们真的不太想洗，不是说需要到那个程度啊，不太需要。再加上我们大内蒙本来就是天然大冰箱，这个出去吹一下风，那个身上的味儿就吹没了。然后如果要是说那个实在要是觉得这段时间身上太脏了有味儿的话，那就把衣服脱少点，外面站一会儿。好比你一块肉放到冰箱里，是不是就没有什么太大的味儿了，对不对？凉一下它就味儿就小了嘛，对不对？再加上牛粪，它像一种除臭剂一样。这个时候天然大冰箱里再加天然除臭剂，味儿都没了，对不对？然后这时候又想起来说，很多外地人就说你们内蒙人是不是有味儿啊什么？其实我们天天羊圈呀、牛圈呀，可能长时间你就会自己闻不到。反正我现在自己闻不到自己有味儿，我也闻不到牛有味儿，就会偶尔闻到它没有脚气味。但我们脚是经常洗的，还会泡脚，那个是彼此反正闻不见，我不知道外人闻我们是什么味儿啊？可能是来了感觉有一股牛粪味吧。真正要是臭到那个程度，好像真没有臭到那个程度。但是很多人就说接受不了内蒙古的蒙古族呀，怎么样蒙人啊，对吧？就是很多人接受不了我们，偏远地区这些人身上有什么异味。我也很理解你们，接受不了就接受不了吧，对不对？没有关系。但是隔着手机，隔着视频，你是绝对闻不到我们的气味的。所以说，如果你要是觉得怕我们身上有味儿，那外地的小伙子，你要对这种内蒙古的姑娘就要慎重了啊！这个可能是我们很难找到，就是内蒙姑娘嫁不到外地一个很大的原因，就是他们可能怕我们身上有味儿。牛牛，你说是不是？你觉得你自己臭吗？不臭，很香。他说他可香，就是很大的原因吧。但是如果你们要是真怕有味儿的话，就是一定要慎重。但是呢，看一看视频是没关系的。我们的胃，我们就算有味儿，也不会随着这个屏幕传到你那里的啊。所以说，看视频就 OK 了，不要去接近内蒙古姑娘，万一她臭到怎么办？好啦，亲爱的朋友们，早点休息吧，记得一定要洗澡哦。